台车来呢，哦，这个是刚刚拖出来的样子，有没有看到？它都会写一些符号。然后呢，毕竟它是中古车，它还是有一些小细节要去整理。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就要开去我们专属的维修厂，然后把一些小细节准备好。但基本上呢，这台车的车况蛮不错的，鸟眼风木，而且你还可以看到木纹，有没有？很漂亮。那么这个师傅呢，他们的技术非常好，而且非常实在。那也许他们店面不是很漂亮，但是老肖就是欣赏他们的实在，就在前面，到了。阿伯师傅你在忙哈，哈哈。这个是猫王哥阿伯师傅跟猫王哥，对他们算是老塞啊，技术非常的好。对你车子只要是双 B 的有没有？哎，不止双 B， 我们来问一下，那个阿果师傅，你有没有什么车不会修的？有啊。哦，什么车？雷诺啊。哦，雷诺不会修。好啦，冷门车我们就不要为难大家了，好不好？哎。阿果师傅，我们那辆车要稍微准备一下，我要跟你讲一下那个方向，我可能要耽误你一点。拍谁？猫王哥。对，这台车。然后弄完了我就直接到。哎，我请教一下阿国哥啦，对，没有很多的车友在问哦，我们外汇车来到台湾以后，他说怕说台湾的保养厂不会修啦，维修有问题，会有这样的问题吗？外汇车？不会啊，外汇车现在就是很热门，才会外汇车人家才会看进来。OK， 所以说维修都不是问题。对。所以包含零件都是通用的。对，大部分都通用。大部分都通用。那没有通用的部分也找得到零件吗？可以。也可以。OK。不要以为外汇车就不好修不能修，不会。来找阿国师傅，一切搞定。其实呢，你的车子如果有任何的疑难杂症，或者说你找不到什么样的问题，你都可以过来询问一下那他们的技术非常好，而且呢报价也是非常的实在。那所以说老肖会喜欢来这边然后他们人也很亲切，对，你可以跟他们聊，然后他会帮你找出问题，对，不会说找不到问题之类的。哎，我没笑。好了，车子都可以来这边保养。OK， 走吧。